况起来，各位看一下。第一个就是哈，我要先去 check 一下说哈 ，check 啊，第一个就是哈，我先执行那个这个我名称取叫 phone 哈 ，phone 点 java 一个 servlet， 然后它的 view 的名称哈，我这边取一个叫 login view 啊哈 ，login 点 view， 然后执行起来的话就是这样，因为我刚刚已经有写入资料到 cookie 啊，除非说我把它从 cookie 清掉哈、哦，那清掉 cookie 的话，这个地方因为 cookie 里面有东西，所以我就在这边已经有了啊、哦、账号跟密码。那因为我这边打勾按登录，那登录的话呢哈、哦，它会判断说到底是不是正确啊、哦，如果正确的话就登录成功，反之的话呢就登录错误。你看一下这地方给它一个错误的啊、哦，那错误的话它会弹回来，那弹回来的话呢哈。哦如果这边输入的是错误的话，它又会弹回来。那因为我刚刚有记录过了，所以这个地方会显示出来，哦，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流程。好，那首先的话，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有两个 servlet， 一个什么呢？一个那个 success 的一个 HTML， 所以会有三个页面，哦，那三个页面的话，然后这地方当然 success 就是登录成功的页面而已啦，哦。那首先我们来看 phone 哈，第一个这个页面，那我的 view 就是 login view 啊，这名称的话，我想自己可以取其他名称都 OK， 只是说呢，我要怎么去抓到 cookie 里面的东西嘛，所以刚刚我们没有讲到这一块，只有写进去，但是没有读出来。那读的话呢，一定是不能用 HTML， 因为 HTML 不能够去执行我们的 servlet 那些程式的动作，所以呢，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就建立为 servlet。那再来的话呢，我们这边我上面宣告了几个，那我实作的部分的话呢，我是在也是你这个地方哈，可以在 post 里面做哈，应该是在 post 里面做哈，我们这个地方在或者在这个 get 里面做其实都可以。那我这边是写了一个 mancer 了哈，直接怎么样呢？就把它两边都可以哈，两边都可以。那主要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我宣告几个东西啊。这边的话，我宣告了三个三个这个字串，那这三个字串名称分别就是我们的 username、password 跟 checkbox 三个东西。预设值给它空字串。再来的话呢，我要去找 cookie 嘛 ，cookie 我刚刚讲过，就是说我们可以从哪边去建立去取得 cookie 呢？从那个 cookie 的阵列哦，有没有 cookie 的阵列里面呢？哈，那我就建立一个这个 cookie 的阵列。因为 cookie 不止一个啦，我去里面找找看。那 cookie 里面的话，从 request 点 get cookie 里面去取得这个 cookie 的阵列。那首先的话呢，如果 cookies 哦不等于 null， 表示说呢有 cookie， 那我要做什么呢？逐一的去检查。所以 for 什么呢？先建立一个 cookie 的一个物件哦，不是阵列哦。然后呢，在后面这个是阵列。那我讲过这个是 for each in 哦，在所有的在哪里呢？在这个阵列里面，因为后面一定是这个阵列，再把它逐一的什么，第一个放到哪里呢？放到 cookie 里面，哦，然后检查看看，这地方的话呢 ，string， get 什么呢 ？get 它的 name，get value， 哦，然后它里面有 name 跟 value， 取得之后的话呢，那我就来什么 ，if user name， 好、哦、，equals name 的话，好、哦。那这个地方的话呢，就把什么呢？这个 value 哈、啊、取过来放在 username 里面。如果这个比对一样的话了哦，一样的话，再来的话呢哈 ，if 这个 password equals cookie 里面的 get name 啊，如果说 cookie 里面有一个名称叫做 password， 有一个名称啊叫做 name 的话呢，那我们这地方的话呢，就在取得这个 value 啊，这个 value 放在 password 的啊，这地方做比对啊，比对 ，OK。那如果说再来呢 ，if 什么 username 点它的长度啊，它的这个字串长度呢，如果不等于零的话啊，而且 password 的字长不等于零的话，那就怎么样呢？就这个 check 的就打勾啊，打勾，也就是说里面有东西的意思啊。这一行的话判断说呢，如果这个账号跟密码里面都有东西的话，那我们就把什么呢？这个地方 check 哈、哦，把它打勾啊 ，check 表示说呢，这地方我要这个勾打勾啊，勾选起来，让它预设值给它一个打勾的状态，然后 break 跳开，跳开之后的话呢哈，最后再把这个结果输出啊，那输出的部分的话呢，就是把里面的 user
跟 password 丢到哪里呢？其实底下这一串就是一个 HTML 的网页啊，它上面部分是取得 cookie 里面的词，再把它放到底下的那个 HTML。所以最后的话呢，因为我已经有抓到里面的词，所以它一抓到之后的话呢，就会帮我把从 cookie 里面的词丢进来。所以你会发现，因为 cookie 里面有东西，所以预设就会有东西。哦，那如果说呢，我今天复制哦那个网址，其实你们可以在 IE 浏览器试试看，因为 IE 浏览器里面现在有 cookie 吗？没有啊，对不对？哦，我 enter 一下。要不然的话，就是要先把什么 cookie 给清掉。cookie 的话，你可以从网际网络选项里面的那个哪个地方，就是在哪一个有一个页面有没有，可以把它清掉的，那就是这个页面，可以把里面的东西哈，把这里面的东西清除掉，因为我这是英文版的，就是把 cookie 清掉的话，我再来试试看哈。哦，在这里啊，这一个 setting 这里，好，然后这边有一个 view file 哦，其实可以怎么样呢？我按照时间排序一下，哦，应该是这一个啦，这个有没有？就是我的 cookie，我把 cookie 怎么样砍掉，有没有？没有 cookie 了，对不对？然后下一次的话，再把它重整一下，哦，重新整理一下，哎，有没有？里面空的，然后如果我现在再把它记录一下。确定一下哦，打勾记住，登录成功对不对？然后下一次的话，重新整有没有？重整一下有没有？它要自动帮我把 cookie 的东西载进来。这个时候的话，你在 cookie 里面就会有新的一个 cookie。那的话，除非说你要把 cookie 清掉才可以哦。OK，那因为这个 cookie 保存期限是7天，因为我们在这个地方哦，我刚刚讲的这个部分是抓出来哦。那如果说我要怎么样呢？要把它存进去的话，其实就是刚刚的这个程式码哦，应该基本上没有改动，主要是这边取得 username password，然后比对一下，建立一个 cookie 哈，跟刚刚一样，然后放的时间是7天啊，然后 cookie 的这个值的话是一个 password 啊，一个 user 的一个 password，然后 add 进去，所以这边的话会有两个值。然后再来是，应该是这样。然后如果确定的话，就 success 啊，就是跳到 success。反之的话，就是到 page。我想这个地方的话，page 实际上都不用点 view 哈。对，那主要会有问题的应该是在这一段程式啊，给各位参考一下。这个也是实作题的一题啊，在 cookie 的部分。